这里边2个，这个有没有蛋？没有。再就是这里了，这几窝蛋为什么少？因为都提前捡出来，搁这儿了，要不然他们爬了的太厉害了。就这，你看这又是窝里边捡晚了，又有爬了碎的2个，查数啊，看这里边有多少个。这个先放这儿。6个。10个，这种埋汰的上面就是窝里边有蛋碎了。14。18。这还挺大呢，这个。22。26。30。34。这里能不能有70个？38。42。46。50。70个应该差不多。54。58。这里边还有呢。这个都磕坏了，磕个边。59。62。65。69，差1个，差1个呀！还有没有了？掏一下，再出来1个呗，给我凑个70，没了。69个。这家伙呀，这就已经半筐了。现在，这是咱们搁这边这窝里的，这边这捡一下。这边他们不怎么太爬了，所以就不用提前往出捡。这里2个，这里是7个。这里边1个，这窝是8个。3个鸡蛋。这又憋1个那个。2个。这里边俩。这是几个？1个蛋。这里是4个鸡蛋，窗边1个，这个
这蛋本身蛋壳应该也是薄。这里边6个，哟，哎呦呦，没咋地。这里边5个，这2个蛋怎么照这么埋的？哎，5个鸡蛋，鸡蛋个头也大，现在。这里边仨，这就是非洲雁。你看它这个嘴前面啊，看见没？带个钩，所以说它咬人的时候老疼了。它这几天我也没看有没有蛋，我估计应该是不能有。看见这嘴前面那钩没？就这刀人才厉害呢，成狠了。其实它不趴窝不孵蛋的时候挺温顺的，它只要一开始孵蛋的时候，那就成狠了。这里5个鸡蛋，呀，没有。这里边4个，1个。这里边6个，那这几个鸡蛋都漂亮，看这个色儿是不是都不一样？这种呢，咱们每个窝里都留一个这样的，这是假的，那种就是当引蛋用的，一直放在窝里边，是假蛋，不是真的鸡蛋。这里4个。哎呀，这里造的，这个是假的，上面这别的鸡蛋碎了，粘着点儿。这里边6个鸡蛋，这里边也有碎的。这里边也没有，都提前捡走了。这里也是，这里今天就有蛋碎了，你看，造的可埋汰了。它蛋一碎啊，它在窝里边一爬了，整的就可埋汰了。4个，8个，这后边几个，还是2个。哎，这个白的是非洲雁蛋，这绿的是鸡蛋，2个，这边没有。你又上这点了，昨天你上这点你就踩坏鸡蛋了，今天还行。这里边1个绿壳的，这里是4个。哎，手还不听使唤了。这是5个，这里5个，上面一共10个。这回捡完了，今天这鸡蛋、鸭蛋、鹅蛋都不错，都挺多的。完事了啊，咱们就收工了，拜拜。